开始防御很厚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考虑落地精神，哦，对，你可以考虑落地精神。什么？好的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 XBB。好，十六本的第一个联赛，大家打如何呢？好，今天我来跟大家分享我们十六本的第一个联赛。好，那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十六本是一个攻击比较友善的年代嘛。那我们又回到了这个什么42星打43星，42星输掉，哈，就变成了一个攻击力非常非常高的年代。你要说好打，对，好打三星；你要说难打，对，确实就是你防守上会有点不知所措。那不知道大家联赛长什么样子，还是说我们这一组比较特别？我觉得应该是差不多都这样子吧，应该没有40星会很难去获得胜利哦。好，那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次联赛。首先呢，这个联赛呢，因为你可以看到非常非常多精彩的进攻，诶，对方43星是怎么打出来，他们都打了什么样的流派。好，那并且呢，我自己个人呢也在挑战21星，所以我会分成几集来拍。好，那首先第一个，对，我在挑战21星呢，因为16本的时候攻击比较友善嘛，他陆军也比较友善，好，对我的流派整体而言非常非常的好。那我觉得我有机会可以挑战21星，对，我目前为止还没有成功挑战，还没有成功拿到21星过联赛。我有拿到很多次的20星，好，那每一次都在最后一天按掉，都是最后一天，所以呢，我会把它分两集，我今天先拍上半部，我自己个人的3星，好，接下来我会再拍下半部，到底有没有成功挑战21星，好，大家可以知道一下，好，那明天这部影片下方留言，认为我会不会挑战成功。好，那再来是这个，我会来分享一下队友跟对方的精彩进攻，因为真的很多很多流派，不止我这个流派，好，都我觉得都蛮有前途的哦，就是大家都打得非常非常好，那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我们废话不多，就直接开始。好，我们先看第一天的进攻，第一天我们打了43星，这两个没3星哦，对方打了31星，这种就基本上就没救了，就是没有40星，应该是很难很难去拿下一个胜率啊。第一天哦。我打这3号，其实他们的防御本身不算是特别的好，好，那我这边选择了这个阵来打，其实这个阵呢从屁股打也可以。那我当时觉得大本好像可以投，好像可以投，所以我就从大本开始投，没有想太多。那其实说真的，这个防御没有合并防御嘛，对不对？这个防御一看就是你如果用我这招啊，无脑的直接放下来，他基本上会3星的，一定会3星的。因为其实是这样子的，如果是防御差的问题啊，我建议大家不要用那种太需要操作的东西，因为如果只是单纯的防御差，你无脑一排下去，它就是会3星啊，它防御等级就不是不够，它一定会3星，你就不用再浪费那个什么样，让就是可能的哦，这边跳了骷髅是不是？好吧。我那时候想说，奇怪，这大本怎么会没倒？好，那这比较可惜哦，我这边没注意到这个骷髅，不然的话，这个大本就直接投倒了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直接女武神下来。那这边就是我的失误了哈。那其实这场打的当时有一点点大意啦。好，这个我现在才这个时候我才发现，怎么大本这边没有成功这样子哦？但不过也还好。好，就是我讲，其实你哪一个方向都是会3星的，从大本这边进，从屁股这边进都是可以3星的。那我们这边神盾就先扣着一下下。来看一下蛮王那边呢，我这边蛮王因为中后面是比较宽的，所以我蛮王再多绕了一点点，但其实进场时候不是很顺，就是进场东西已经几乎都已经挂光了，所以我这边再加了一些女武神来帮忙做一点点推进的动作，虽然说好像不太够。好，女王可以把单头给打掉，这边冰一下单头。男王是绕出去了，然后我们的神盾还没放，这时候可能看一下神盾要怎么打，因为现在大本还没倒，那我们决定南王已经会往大本那边走了，我们还有很多个冰洞，所以我决定呢去用南王去把大本给打掉就好了。好，南王注意一下单头的伤害值就好了。好，这边还有一个狂暴，好，后面其实打到这边就基本上 按个技能，冰一下单头就没问题了。好，不要冰大本，冰单头，因为大本是打不掉加技能的蛮王的，可是单头可以。好，那就这样子。OK， 蛮有失误，但是还是轻松的把它拿下了。所以第一天算是一个遇到一个比较低防的哈。那我也跟大家讲一下，遇到低防的，你就用一些比较简单暴力的打法，你不要去想一些什么太复杂的。如果你真的很想要保证你的三星率了，因为想低防唯一会没三星的可能性就是弄得很复杂，然后整个路线失败嘛，对不对？好的，我们来看第二天。好，第二天的话呢，一样我们来打。这个第二天我们拿39星，对方拿36星。现在36星冠一就是那种没办法赢的，你基本上因为大家都要接近40星，我们39星都算打得没有很好了哈。
那我一样，我挑战了三号，我尽量会挑上面一点，好，因为毕竟是要来挑战21星的嘛，所以我尽量不要打一些低防的。好，上一场是真没办法，对方全部我给你打三号，对方就是没高防，那也没办法。好，看到这个防御就真蛮厚了，他的这个炮都是升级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连法塔都升了，炸弹塔也升了 ，Xbox 也升，所以这个防御算是真的蛮顶的防御了哈。那我来看一下，有些人会问说，哎，一开始这个女武一排啊，没有抓到要诀，怎么撒？很简单，首先反正就第一个，你石头先砍上去，对，一定是坦先放，然后再来就是那也你就两种单位，就是坦跟女武，好，就然后英雄，就是坦，好。然后英雄滚木石头，不是坦英雄滚木，然后就开始放女武这样 ，OK， 坦放好了，从外面开始放女武，有没有？中间再放一些，然后接下来外面那些女武，我就说他往哪里走，没差，让他走。那我先选择用两个冰洞，好，我现在开始用比较多的冰洞来打，因为这两个塔很痛，又有 X bomb， 然后又有这个合并的那个箭塔，对不对？其实这边的防御啊，其实蛮痛的，所以我会选择多冰一点这两次，好，用了两个冰洞，但是我觉得这边很赚。好，进去之后，等到冰人的效果结束之后，我们可以在这边中间准备压一个无敌。好，蛮王已经从旁边进来了，然后呢，神盾呢会决定从旁边用一个骷髅啊，这边一样有对方的神盾，有这个合并防御这个小炮，一样是很痛的。我在大本这边没有注意哦，如果我这边选择冰冻大本的话，也许大本已经直接倒了，但是呢，没关系，我女王已经刚好走过来了啊，压个技能把大本给打掉。蛮王还有招，然后神盾还有招，我们这边呢还有两个冰冻，好，就直接。好，选择冰一下，好，让女王再多活一下，然后男王还有招冰冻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这个就顺利成型，打非常非常的轻松写意，有没有发现哈？重点就是因为他的，你就是在看阵的时候就看两个东西，他的防御到底在哪里，然后你就那边就是多冰，或者是你在哪里要压无敌，想好这个东西之后，顺序很简单，就是坦英雄滚木车，然后女武从外面往中间这样进，就这样子而已，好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三天，我又发现我怎么每一天都打三号，好奇怪。其实应该是因为一号、二号，我每次看到号的时候，一号、二号已经被打，然后我就是挑最上面的那个，就是三号，应该是这样子哦。我没有特别在挑哪一个号的，因为我通常都看到第一个号就直接打。好，一样哦，这边我们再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一样嘛，我们就是从屁股来嘛，对，只要大雕在屁股的话，这个就是刚刚好的。好，那现在重点就是他的防御到底在哪里？你只要想两个东西，哎，他防御在哪里？然后你骷髅要丢哪里？哈，我现在的这个打法的话呢，冰冻会比较多一点点。我觉得补血有时候因为他的防御太厚了，那种单体伤害补血补不回来。如果他是比较多那种多头啊、毒塔这种，你可以考虑补血。但其实这种像这个东西，我觉得冰起来蛮赚的，所以我这边多考虑一点冰冻这样子。但这边也可以考虑冰冻，但其实效果就可能就没有下面这边那么好了这样。然后所以可能骷髅会丢在下面，然后冰冻也会选择在这边。然后这边一开始防御很厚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考虑落地金身。好，对，你可以考虑落地金身。什么？那落地金身的话，跟金龙的落地金身啊，差在哪里呢？就差在金龙的落地金身就是落地就金身。好，那因为它的球会往前面飘出去，那这个落地很早的落地金身会变得非常非常的有效。然后你加两个狂暴。那滚木女武的落地金身呢，是你等到部队吃到伤害的时候落地金身，你不要就是真的落地就一金身，除非就是一开始就有伤害，像这个就是一开始就有伤害嘛。我们来看一下箭塔的范围，差不多就是往前走到一排就有伤害，那这样子的话可以好落地金身，好吗？我们直接来看一下。那你可能就是有些人会觉得，哎，外面这些东西怎么办？外面这些东西啊，你要这样想，女武往外面走就赚，好，其实这些东西就是希望女武把它飘出去，你就说啊，我的女武都歪掉，我蛮王都歪掉，歪出去就赚了，好，歪越多赚越多，因为我们不希望所有东西都往里面集中，好，这个反而是这样子，你要换一个思考，好，很多人在打，可能习惯打天勇的流派啊，你会觉得说，哎，我部队就是要集中往里面，其实女武啊是喜欢歪出去的，喜欢歪出去的，你们两个骷髅，然后呢石头扛住啊，然后滚积木。好，滚木比较晚放，因为这边太多伤害，我不希望滚木了。等下，然后女武要放出来之后，然后落地啊，金身啊，就这样子。所以我其实没有放得很快，手速并没有拼得很快。我就是等到女武有出来之后，然后呢就直接无敌，然后直接加一个狂暴，只有一个狂暴，因为狂暴本来就没有那么多。好，我们现在注意一下这个点，我这边暂停一下。我一开始落地金身嘛，那落地金身那个刚刚我说可以冰冻的地方就不用冰了，因为我既然已经落地金身，所以后面会有很多很多的冰冻。我有八个冰冻，我现在配置有时候会有六个冰冻，有时候八个冰冻。这个真的是，你看他看我后面怎么打，就有点像龙流，就是你最后龙就剩下龙要打大本的时候，他就是一直冰，一直冰，一直冰。好，那你注意一下，看这边有很多女武飘出去嘛，
这边有很多女舞飘出去嘛，这个效果才是最好的，这个效果反而才是最好的啊。OK， 我现在开始冰中间的这个，好，就是中间再丢一点骷髅，然后这个合并小炮就冰再冰哦，就那个就一直给它冰，因为这样子的话，你这边已经没有补血了，然后你也没有无敌了，你是这边如果一直冰，那效果就是非常非常的好。蛮王等一下可以压一个招往里面走哦，蛮王压个招，对。好，那你可以发现，其实你看这边都有一点点快过不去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刚刚如果没冰的话，这边有可能会没过去哦。这边刚刚这些东西可能都会这边被卡住这样子，所以这边要多冰一下。即使用了这么多个冰冻，我到现在都还有三个冰冻，那么所以呢，其实就是这样子，然后就是一直冰，把这些重要的防御呢给它冰下来，然后呢，剩下来的王，然后加上神盾，就可以把这个东西这个阵给吃掉。这个流派女武的流派，我之前就有讲，就是其实最重要的是你的英雄，女武是来帮英雄打掉其他东西，让英雄去打重要建筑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女武把一些垃圾打掉，就可以让英雄集中的去打一些重要的东西，所以女武往外面飘是好的，是好的，因为他打得够快，那你的英雄呢就可以去专心打一些这个重要的东西，这样子。所以这个飘出去不用担心，他会闪。好，我们来看第四天了。我刚刚看了，三号是不是我打的？三号确实是我打，不过这是小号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是来看大号的挑战的。小号也有打出一些不错的三星，那因为小号没有全上，没有每天都上，因为小号的防御太低了，所以呢，我这次就专心拍大号的。那一样好，这个阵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那刚刚都是拍比较类似那种格子阵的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，有些人说，钻石阵会怎么打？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。那这个阵呢，老实说，你可以直直的滚，是蛮无脑的哈。那其实你也可以这样滚，就是从这个角度开始滚，或者是从这个角度开始滚。你直的滚，你要观察一下你的女王跟老头，他往左边飘还是往右边飘？好，他如果往左边飘，你的蛮王补左边；他如果往右边飘，你的蛮王补右边。OK， 听懂了吗？好，这要观察一下，然后最后可能会往左边飘，或者有可能会往右边飘。好，我的错，我的错，我的啊，我这边蛮王直接下下来了。好，但是一样，你蛮王直接下下来一样，那你后面会留一些积木，对不对？你要观察一下他那个积木跟女武啊，你是往左边往右边，然后呢，看稍微观察一下他们是怎么走这样。我这边打法一样哦，冰冰，我这边还没有要压无敌，他的这个防合并小炮跟那个什么东西就可以一直冰，我这边就一直冰。好。我们看到，那我现在就是直接如果女王直接往左边歪掉了，那我的神盾这个时候反而比补右边，因为右边是没有人打的哈。那其他东西就跟着女王走左边啊，然后这边无敌牙压去，好，然后接下来我的蛮王是已经死掉了，比较可惜哦，刚刚可能没有顾到我的蛮王哦，可能没有顾到我蛮王，这蛮王其实应该给他吃个无敌的啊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这样，就是一直冰大本。那这个阵呢，基本上就不会有问题了，应该就不会有问题了。好，就这样，其实也是蛮轻松写意的，就是这样子哈。你说有没有太复杂的技巧？老实说，真的没有。就是你大概可以看感觉出来一个，就是说啊，大概部队往这边走的时候，你大家一起补这边。你希望有一些女武往这边歪掉，我是希望有些女武往那边歪掉，但结果这场也没有。不过也是可以三星，所以呢，这流派还不错用，只能这样讲吧，哈，只能这样讲。好吧，好，那你说这个流派有没有克星？就确实有些阵打不下来，有些阵打不下来，太多格子的一些。你说这个不是破墙壁的专用攻击招式吗？太多墙壁也打不下来。对，有些太多墙壁的，我现在发现有些打不下来。然后有一些回字阵，不太好打，不是说打不下来，不太好打，比跟这种比起来不太好打。那我之后遇到的话可以再跟大家讲一下哦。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我这一招在联赛中大家看过，我自己是真的觉得蛮好用。我这次有吃药水，前面几次都还忘记吃药水，结果还是一样都非常非常顺利三星。你可以发现说真的也是有一些失误，但是对啊，都还是可以三星哦，真的还蛮爽的。好，那到这边为止呢，已经有这个前四天呢都是三星了。那后面三天呢，我们到底能不能够成功挑战联赛，从头到尾三星拿下21星呢？我们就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